泉是草何故，吾有因此读诗馆何故，吾有因诸色往往何故，吾有因慈悲颠倒何故。吾有因，林隐赤染何故？是曰：木生无烟，物长雷电，击背而歌，真意自现。传颂之名，求位列仙班。你想跳出三界之外，图个清净自在。还有你无所挂碍，吃顿饱饭便善哉善哉。可我早就看穿了你们，
满嘴的情怀大义，一心的世俗名利，唱什么命不由天，却不信自己才是天命之选。可悲的起经人呐、啊！只要心中还有放不下的偶像，终有一天，他将化为修行路上无解的业。